大家早上好，感谢大家收看 gomarketsau 每日财经快讯。 gomarketsau 一站式全中文服务为您的交易助上一臂之力。今天是12月5号星期四，我是 JK。 昨天金融市场上表现最出色的就是原油，布伦特原油呢目前涨幅 3.58%，涨幅非常大，基本上是回补了上周五的跌幅。目前呢报价是超过了$63。昨天纳斯达克和道琼斯指数呢也是双双上涨，涨幅接近0.55%，目前呢也是回归到8000点以上。那么相比于前两天美股大跌，昨天晚上的股市相比来讲也是不错的一个反弹，相信今天会给澳洲股市带来不错的一个助力。黄金价格呢也是回涨至$1480附近，相较于前期的低点1450形成了一个 W 型的技术上的一个筑底，相信未来黄金呢也是会在小幅震荡区间稳步上行。那么继续啊，未来如果是美股上行的话，那么黄金可能还会再继续考验目前的$1450的一个低位。昨天还是有一则比较重要的金融市场上的新闻，就是有一个神秘的交易员斥资了3000多万美元啊，大概是3200万美金，做空美国股票指数，最终呢是24小时内翻了一个倍，赚了3100万美金。那么这个交易员到底是谁呢？我们目前不得而知，只是能够知道他是来自于美国的一家机构，并且呢有可能跟之前的在上个星期豪掷了150万美金啊，去赌明年后年未来两年黄金价格是上涨到4000美金以上啊。所以呢最近金融市场上呢比较奇特啊，有的机构呢大肆的去豪赌未来一个比较奇特的一个金融的预期。那么相比于现在的话，大家呢也应该对自己手上的一些投资做出一个些调整啊，因为机构已经做出了这样的一个先决的判断，那么并且已经在金融市场上做出了选择，那么就是套利啊，或者是对冲啊，或者是买入期权，做空指数等等。那么澳洲呢昨天也是公布了澳联储的利率决议，那么在12月依旧是维持基准利率0.75%不变，符合预期。但是呢澳联储公布也是表明了未来呢对全球经济复苏比较看好，那么稍微有一些正态的改观。那么澳洲的房市呢也是开始稳步的有所回升，那么相比于房市股市的话，今年整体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我们给大家的公开推荐呢也是高达30%多的一个平均回报，相信今年也是大家丰收的一年。那么鉴于年初我们跟大家讲到19年是80后70后们最容易赚钱的一年啊，当然了相比如果是大家交易能力比较强，投资能力比较强，那么可能在明年依旧是会有不菲的回报，但是今年确实是股市也好，黄金也好，石油也好，那么双双啊这些资产价格的涨幅都是不错的。石油价格呢也是从年初到现在涨幅接近30%，黄金价格涨幅接近15%，澳洲股市更是在年中的时候创出了历史新高，美国股市呢更是每个月基本上都在创出历史新高。所以这样的一个金融市场呢，相信大家的财富都有所增加。但是未来呢，我们因为手里少则有3-5万啊，多则几十万的养老金，那么这一部分的资金金额呢，大家一定要去掌控好。那么在过去我们可能不关注，只是 buy and hold strategy 持有一直持有，但是在未来明年下半年可能持有的长期持有的策略呢就不太好用了，所以大家要适时的提出一定的自己的调整。那么主要的一个原因还是在于债券市场啊，因为债券市场目前我们认为是存在一定的泡沫和极大的一个风险，这个风险呢远比房市和股市还要大。因为在过去10年宽松量化宽松的这个时间里面呢，大部分的企业都一直不停的去借债啊，只要能借钱就不停的去借钱。所以呢目前呢全球债券市场的总量呢大概是250万亿美金，这个额度是非常大的，相当于全球经济产出的3倍啊，这个比例是非常高。那么现在大家还利息都非常的困难，那么也相比于全球60亿人口来讲的话，全世界的男人女人包括小孩子大约平均每人负债是3万多美金。我们知道每个就是全球发达国家里面的人均收入无非也就是4-5万美金，那么发展中国家的人均收入呢可能比较困难的地区呢只有几千美金每年，那么正常一点的话可能是10000美金上下。那么这样的话一个平均负债3万多美金的一个负债比例还是相当高的，因此呢这个有可能会给未来的经济埋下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隐患。那么美国公司的总负债额呢也是接近15.5万亿美金，占全美的 GDP 74%。所以呢债市呢大家一定要谨慎投资，并且呢要注重部分公司存在债务违约的风险，包括中国之前刚性兑付
被打破了，包括有银行甚至都有可能破产。那么澳洲的银行呢，也不是百分之百能够保证我们的本金的啊，它也是有保险在里面的，要保存我们部分的本金。所以呢，大家即使把存款放在银行里面，也要警示银行也是其中的一家金融机构而已。所以呢，未来呢，大家要注意，一个是自己手里的养老金啊、退休金这些中长线的投资，大家要做出一些比较合理的投资和规划避险。另外呢，一部分就是我们希望能够得到资本增值的这部分，要踩准世界经济的一个步点，要放在啊未来可能上涨的这个行业或者是市场里面，而要避开这种长周期下行的一些投资机会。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我们全部的内容，感谢大家对 GoMax 的支持。那么十二月呢，我们也是比较空闲的时间比较多啊，希望大家如果有时间可以拨打电话03-8658-0003和我们交流2020年的一些投资机遇，也欢迎大家来公司啊，我们可以一起在公司小聊一下。那么公司的地址是22楼600号 Wall Street， 感谢大家。